Mr. Horse 呢，你就自己打这个 Mr. Horse， 自己去找这个网站哦，然后要申请一个账号。申请一个账号以后呢，你要下载的是 Prada 里面的 For After Effects 的部分哦 ，Animation Composer， 它 Premiere 也有啦，好像有点不太一样，一点点呢。所以反正你就是要申请一个账号，然后去下载这个东西哦。你没有申请账号是没办法用的。那这边呢，再用，然后那这边的 After Effects 要先关掉哦，然后把这个 Animation Composer 关完。关完以后呢，应该是从 After Effects 重开以后，你会看到 Animation Composer 这个视窗哦。我现在需要一个素材，所以我现在到 Illustrator 里面呢，随便找个东西来，做个这个素材哦。那我这边呢，现在这个素材档案另存新档，储存在电脑上，然后这边是桌面上的，这是一个车子哦。好，因为这个 Illustrator 版本我不太确定，这是2020 ，OK。A 跟 Premiere，After Effects 跟 Illustrator 版本应该可能相同版本，要不然就是 A1 的版本新一点会比较好。好，到这里来呢，我现在需要汇入素材啊 ，OK，Control I， 然后去桌面上找刚刚的 card，OK，这边是 footage， 然后 choose layer size，OK，OK，所以这个车子就进来了。然后在这边呢，我现在开一个新的 comp，Control N 开一个新的 comp， 这边呢我设 Full HD 的一半了，960，OK。那 frame rate， 24好了。再来这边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它的 duration 呢，我设太长了，所以这边设这样子 ，OK， 10秒。现在呢，我把车子放进来 ，OK， 它的 scale 可能不知道，然后这边的 Illustrator 档要注意就是 continuously rasterize， 因为这个是影响到它的解析度，你可以看到它放大 scale 超过100。它这边呢，对向量图档，它会去做结算，所以它才会这样子变平滑。接着呢，我们现在去看 Starter Preset， 我们先看 Transition 2D Layer， 这有点奇怪哦，因为以前的版本不是这样子哦。以前的版本其实它会这里会有图像让你知道它在干嘛，现在这个版本不知道为什么没有。我现在先按 Both 看看哦，可是这边我看一下它的时间总长 ，OK， 好像可以 Both。好。那先不要改，我们这边直接先 preview 它的效果。那这边呢，其实你会看到 transition in 跟 transition out， 所以呢，它的进场时间跟结束时间，我这边这个图层我可以裁切，比较有点刮胡。那我们这边呢再 preview 一下，而且呢，这应该 motion blur 要开哦，它才会有这个 blur 的效果哦，所以 more blur 要开，对吧 ？motion blur 要开。那我们这边呢再 preview 一下。因为这个好处是说，你这种常用效果，其实你可以用快速的用这种工具直接就快速完成了。好，所以你这边可以看到有一大堆哦，除了刚刚说的这个是 2D layer， 那如果说我现在是 transition 里面的 3D layer， 它这里其实有一大堆哦，我其实有点搞不太清楚这边为什么现在没有 preview， 以前会有预览哦。那这边呢，现在这个 transition 里面的 3D layer， 我们来试试看哦。一样是 hard， 不要 hard 好了，换一个好了。这个先删掉 ，OK， 这次换个 cat 好 ，OK， 做 Shift S， 这边呢取名为 cat， 回到 After Effects， 我们现在一样把这个 cat 给汇进来 ，Import Choose Layer Size， OK， 现在呢这个图层呢它是一个3D 的图层哦，所以我现在呢要先转 3D 哦。3D， 然后这个 continuously rasterize 管它先开就对了哦。那现在选到图层，我们去看它的 transition 里面的 3D 啊，完全没有 preview， 太奇怪了。现在只能想象了 ，is fade in， 然后这是什么 ？rotate around edge forward，overshoot 好像比较好玩了 ，both。这个是只有进来的时候套这个特效，所以你进跟出的特效可以套不一样哦。我这边呢套 both 好了 ，OK。那这边当然它是一些参数可以调啦，可以调角度，可以调位置什么东西，你有兴趣你就自己调一调。我现在就是简单的套一下而已。它的 transition in 有没有 ？transition in
后再 out。对，所以我现在呢，它的 transition out 也是时间拖太长，所以我可能，比如说我先进场的是 cat， 然后我的这个 cat 它的出场一起出场好了 ，alt 加括弧 ，OK， 然后再来呢，它这边有一个 handle， 这个 handle 是说我可以做 rotate 吗？不太确定哦，但是我们这边如果切到其他视角，比如说 custom view， 这边有一个 custom view， 我这边现在切到 camera tool， 选到这个是 orbit， 我不要用 orbit， 我要用 zoom in 啊 ，OK， 那我再可能用 orbit， 这边可以试试看它是什么效果，有了还是有 ，OK， 所以你可以看到它其实是一个3D 的状态哦，它会这样子转一圈进来。进来的速度有点太快了，其实根本看不清楚。看到这样子，进来，然后出去。所以它出去的时候，它还会有个准备动作哦，先往反方向转，然后再出去。那甚至呢，这个其实它还有音效哦，我记得没有错的话。所以你做这个东西的时候，我现在 transition 完，我们等一下再研究其他东西哦。先去找它的预设的音效 ，starter sound， 所以它应该会有一个。这个学校电脑不知道有没有声音哦，搞不太清楚。哎呦，先找不太清楚怎么回事，没关系啊。那我反正这个声音呢加进来，这边按 A 的，你可以自己用耳机听哦。A 的进来以后呢，它应该它是在哪 ？New active 哦 ，No active composition， 所以 composition 必须要选取啊。有选取啊。回到 Browse 这边再 A 的一次看看。Project must be saved。好啰嗦，还要先存专案哦 ，save as。到桌面存一个专案，然后再 8， 进来了。所以它进到哪里去了？在这边。所以我们这边呢，现在其实有一个音效哦，在 Audio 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它的 Waveform， 所以这边就自动帮你加了一个音效，那这蛮方便的哦。你就是东西在动的时候有音效，对不对？我现在听不到，完全这个是学校电脑本来就怪怪的哦。好，先到这里吧。画面先还给你啊 ，Mr. Horse， 你自己先处理一下，因为这个在做你的期末作业应该会方便很多。